你。哎呀，等把火开大起来哈，开大起来。怎么储存哈？这个豆干拿回家去放在冰箱冷藏哈，冷藏1个星期左右。后面黑色帽子的爷爷送1包，其他随便送。一共有几包啊？菩提刷的那个礼物一共有几包豆干？豆腐放急冻的话，它会变黑变散了，没那么好吃哈。要放在冰箱冷藏哈，冷藏不会油的。这个豆干炸出来它不吸油，炸好了之后它的两面全部是起分层、起方状，一点都不吸油的，所以可以多放一点油去炸哈。哇，7包啊，这么多！那我又来做6包豆干的那个主人了，是不是？我看一下后面黑色帽子的爷爷哈，黑色帽子的。哎，刚才后面个老板送豆干给你，过来拿。你是你哪孙女啊？啊，你帮拿给他，要得，你给我递给他哈，递给他。来2包。啊，小朋友你站边边，你是小娃儿不能出镜哈，站边上。站恁挨着嘛，亮些，你们站那么远了，这送些嘛。前面的老我们完事了嘛，这简单嘛。站恁挨着吃，我们要开直播哈。哎，等了一下就行。站后面统统不给哈。哎，等他们吃好，一下子给。视频里面的锅是44号链接哈，40里面的这个锅它是4号链接哈，用的是4号链接44里面的这个贵州的锅。这个锅的话不会粘锅，不会生锈，拿回家去电磁炉、煤气灶、柴火、煤炭火都是可以用的。来，拿包给你哈。1号跟5号有什么区别哈？1号链接有嚼劲哈，1号链接有嚼劲，3号链接嫩哈，3号链接嫩一点。对，听打招呼日妈就送啦，也日妈些不听打招呼不送。等我念出来哈，我拿给年纪大的他们有吧。现在炸这个是手撕的干哈，手撕干的话，它就是口口弹弹，有嚼劲有韧性的哈。来，老板拿送给你豆干。多吃点哈，吃饱再走哈，多吃点。得3包哦哈，我送了3包，我送了4包，还差2包，差2包。哇，感谢初一小姐姐送的11个闪光舞台，11个。哦哟，又被礼物刷屏的一天哈，又是被14个、15个、17个。天菩萨，这是要干嘛？哇，这是要干嘛？我的礼物刷屏了，我这个可是大姐姐了。哎，亮拿包送给你，哎，还有1包，最后1包了哈。1号链接同款辣椒面，那跟我要啊！1号链接同款辣椒面在26号链接哈，26号链接。1号链接同款辣椒面在26号链接哈，霸气威武哈，初一小姐姐霸气威武哈，真的是哎，刚这东西。来，有没有拿包豆干给你们？你可以过来吃，阿慧有没有？你不可以站那噻，你在旁边。年纪太小了，只有1包了，我都送完了。我都送完了6包。他们俩是2姊妹，是不是2姊妹？他们。小那个是姐姐。小个是姐姐。我们不是2姊妹啊。是2姊妹。2姊妹啊，小个是姐姐哈。她们2个小女孩是姐妹哈，是姐妹。哇，把我这个屏幕上都有这个神秘专卖，还有这个啥，都开起来礼物新特效了，是不是？进阶了哈，都出这个东西了哈。现在咱的是。小妹妹给你要。来，拿包给他，不用谢哈。现在炸豆干在。5号哈，先给你们炸豆干是讲解中5号链接哈，炸的是5号链接，4里面的大方手撕豆干，1号链接辣椒面在26号链接哈，1号链接的同款辣椒面直接去买26号链接哈，26号链接的中辣就是一模一样的那个手撕的中辣、微辣、特辣3个辣度哈，能吃小米椒泡椒的直接去买个特辣，吃不了泡椒小米椒买个中辣，买个微辣就可以了哈，你们就去买2号链接。现场我们吃的是微辣哈，微辣了。剩下来给我啊！哎呦，感谢初一小姐姐哈，感谢初一小姐姐，太感谢你了哈。那我就看着送了哈，上午送不完的话，下午有来的人，我想觉得可以送的话，我就送点给他，替你送点给他们哈。你那个礼物得花了多少钱哦？都刷屏了哈。哪包豆干给我哈？哪包豆干给我？送一个给这个蓝帽子的奶奶哈。来，送包豆干给你哈。
不能走哈，来来，这里吃哈，不能拿起走，要这里吃饱哈。